时辰大牛啊，这您好啊！今天是正月初5啊，财神日啊。我先给你，是我给你迎来了，你就是我们家财神。没事没事，我这个财神日啊，祝你这个财源滚滚啊，富贵吉祥，行吗？得嘞。那今天您这个财神到了，您得给财神准备点什么好吃的呀？我得把初1到初5的都给您补上啊。那是折罗呀，都是。嘿，那哪能折罗呀？咱这叫拼盘儿。您这拼盘都什么呀？尝一块，你看这个片片有筋，咱自个儿酱的酱牛肉。这是你自己酱的食材？自个儿酱的呀。你尝一口我看看。你来，给你。哎呦，这你是自己酱的？我他妈自个儿酱，你买的？是你上哪儿买有这味儿啊？这比我们那个白记强多了。这是给你炸俩春卷儿，哦，这是买的蒜肠，这是稻香村的松仁小肚。那今天初5这主食饺子，对呀，这准备了吗？鲅鱼饺子呀，得给您煎鲅鱼饺子吃啊！哎呦，亲们，这个北京的鲅鱼饺子哪儿都有，我就吃食神这个鲅鱼馅饺子。您吃百家饭，哪家都好吃。那不成啊！吃完就走。这饺子必须吃，大家一会儿看看啊！得嘞。哟，食神啊，这行啊，这松花蛋是我最爱吃的，就是这口。对呀，您爱吃这个，得给您弄一个。一会儿这拌点醋吧，咱们。还得给您搁点姜嘛。嘿呦，那您太讲究了，这个好。到这食神这儿来，我告诉你，那绝对让你品尝中最正宗的老北京的菜系。你这个松花蛋还倍儿棒，嘿，有花儿。最近确实，嘿，我们这食神真讲究。你看那小姜丝儿切的，这小刀工还得给切细了。你这还点香油干什么呀？弄点醋就得了。得搁2滴香油，没2滴香油差一大块这味儿。这是点睛啊，这一下。哎呦，亲们，咱们初5必须吃上饺子。我还得到食神吃这个鲅鱼馅的大牛排饺子，这是我认为在活到50多岁没有可比的饺子。这鲅鱼馅饺子，大牛排的，和平里这个今天他得包了得有小200个饺子有吗？200个不止啊！今天你包了300-400个，为什么都有订的？一早上就来，提前预定这饺子，好装了盒了。今儿我中午没赶上，我晚上必须来。每年必须来这么一次，这是今天咱吃的更美啊！炸的，食神这个鲅鱼馅饺子做了得有20-30年了，秘方始终不告诉我，但是确实地道。食神今年这饺子听说还有故事，一会儿咱们再聊啊。今年这鲅鱼馅饺子，哎呦，刚才我一听，哎呦，还有一个故事呢，不容易啊。看似简单，今年这饺子有点特殊情况，一会儿咱们跟大家细说说啊。这是饺子，我跟你说这饺子啊，没炸煮热乎的饺子就好吃，这再一炸这饺子，哎呦，北京话地道。你每年不是都吃这炸的吗？我每年是吃这炸的，煮的时候您也抢着吃，对，吃完了打包带走。对，哎呦，这大牛排的饺子，我跟你说吧，这真是亲们，那咱不是吹啊，确实是地道。那这里头汁儿，还有这馅儿和的，哎呦，鲜，纯鲜，一点这个腥味都没有。完了呢，到嘴里头留香浓郁。今天这炸饺子更地道，这锅热。这是我们食神啊，他一会儿还有茴香馅的，我也得尝尝。他各种饺子都好吃，这我们都是慕名而来啊。这饺子，哎呦，你瞧瞧，这开口了这就别拍了，开口了更吃了香啊！大牛排饺子特点啊，料足。你看这饺子一个个的，哎呦，比外头买那个实在多了。这一会儿茴香馅，这我也得尝尝，这也不次于鲅鱼馅的啊，味道。炸鲅鱼馅饺子出炉了，看看这色，看看这个儿，哎呦，太感谢了，哎呦，香死了！嘿，这晃悠晃悠，看看这个食神这饺子，比划比划，嘿，牛！这食神家这个人这个厨具，这排风。今儿这初5这饺子吃的馋死人啊！炸茴香的
饺子啊，你看看这色儿，一看就是茴香的，透着小绿小绿的，那地道死了。亲们，今天是正月初5，财神日，同时又是吃破五吃饺子。今天的菜系是老北京大牛牌的鲅鱼煎饺，老北京茴香的大鱼牌的煎饺，还有老北京大牛牌的松花蛋，还有老北京大牛牌的酱牛肉。看看我对面，这是我们的食神大牛，大牛好！祝你咱今天啊财神日啊，祝你这个财源广进啊，富贵吉祥，行吗？我看行，先吃，行嘞。是人啊，咱们这是不是就简简单单的幸福生活呀？中午复杂了点儿，怎么着？你没赶上。晚上呢，咱们来一简单的，好不好？中午怎么复杂呀？中午肉是这饺子是煮的呀。哦，一人抱着一盘吃，那香啊！听说今天你包了得有300-400个，说有粉丝都预定着，已经拿走了这个好几盒了。那你这个可以。听说今天这个鲅鱼这还有故事，一会儿咱再细说，行吗？现在有疫情，咱们这鲅鱼饺子呢，每年都包，照顾不了那么多好朋友。等这疫情过去，咱们一定组织咱们火车团兄弟姐妹，咱们包一回。那这回包的故事怎么回事？这鲅鱼是费劲吗？买着啊，鲅鱼买不着，为什么呀？嗨，这不是疫情吗？冷链运输好些都停了，这市场呢它不让卖了，停了，那个卖鱼的也回家了。听说你去了好几个大市场，甚至连大超市也去了，为了做这鲅鱼馅饺子，就是没有。这东西不是哪儿都有。我明白了，嘿，哎呦，食神真讲究嘿。这个现烫丽湖花雕，这花雕听说有20年的有吗？这是那条15年的，15年的花雕。哎呦，为什么要喝黄酒啊？中国人说最适合，中医讲最适合吃黄酒，喝黄酒了。这是什么呢？立春了，立春，哎，它是种子做的，是不是？你跟种子一块长，是吧？行嘞，它是暖脾还是健肝的？这是他妈管嘴馋的。嘿，好嘞，一会儿咱必须得喝口啊。还有你这鲅鱼最后买的，听说去了好几家，最后还是在原来买鲅鱼那地儿，那不是关张了吗？哎，人家最近开了。哦，那等于说你后来给人打了一电话，说你看不管他搬哪儿的，你都得买上，是这意思吧？对，人说又恢复了。哎呦，那还是你这个诚心呐、用心呐，给朋友弄这鲅鱼馅感动了我们。4条鲅鱼12斤，12斤呢，买了几斤皮儿啊？8斤皮儿，2斤肉馅儿。啊，你这鲅鱼那么好吃，这秘方公布一下行吗？我们给大家们说说。你们这都是这个美食家，又是品尝家，这东西一到嘴里就知道它搁的什么，不用说。我品尝了20年，我也没品尝出来啊！我这那你是懒，嘿，好嘞，就是嘴馋。哎呦，行啊，咱们先开灶行吗？啊，开，生活本该如此啊！开吃。好，开灶。松花蛋真好吃。哎呦妈呀，他挑一大的，哎呀，大鱼馅的大牛排的饺子啊，看看多大，馅儿多足，给你打开。这饺子一个，我操，这鸡蛋似的。看，赶紧吃，趁热。哎呦，你这掏馅儿吃，那皮儿也别扔了，你得那皮儿更好吃，一点的腥味没有，特别鲜。那不可能有腥味儿，那就不叫鲅鱼馅饺子了。哎呦，这小嘴儿哦，就口肉。我也祝你啊，这个虎年吉祥啊，是慢慢烧，虎口常开，好，狼吞虎咽，吃完就走，好吧？好，这香。哎呦，这更大，这1两，这一馅1两。哎呦，这小嘴儿，我希望咱们往后余生，80岁、90岁，还能吃，还能吃上你这鲅鱼馅饺子啊？对，必须得吃上，让咱们开心心的，好吧？对，欠您一辈子的饺子，我都得给您补齐了，好吧？谢谢了。好，就这么着，您赶紧吃。松花蛋我再尝尝这松花不错，哎，这松花还真地道。赶紧吃吧，搁点香油真好。你看你把这春卷吃了，先给你弄这俩春卷，这春卷特地道，是吗？嘿，这怎么样？素馅的春卷，
这味儿特鲜亮，没搁那么多乱七八糟东西，就是咱家自个儿卷的这小春卷儿，哎，给你来老百姓家里做的，就是小时候吃那东西，地道。小时候还搁点排叉什么的，现在没有了，不用搁排叉，咱都想吃点素的呢，豆芽菜，蔬菜。哎，得，这个咱们还得喝口啊，开灶啊，碰一个，碰一个碰一个，新年快乐啊，开心。好嘞，好，是谁啊？咱们能吃的这么好吃的鲅鱼馅饺子，小生活真好。现在国外有些好朋友都在国外那儿出不来，这个疫情，这感受你这感觉怎么样？我们的国家强大呀，我们的党好啊，对不对？我们老百姓才有这日子，没有共产党哪有咱们的日子呀？是不是？没有咱们习主席领导的这个国家，哪有咱们今天这么繁荣？你看昨天那开幕式，那高科技，你在哪儿瞧见过有这么高科技的开幕式？你看去年日本的那开幕式什么玩意儿啊？跟咱这比差老远了。是，还有你对你这鲅鱼馅饺子，这小日子还是这么轻轻松松、舒服的过，一天到晚的，这个老为这个着急，为那着急，又经济吧，又什么这个那个吧，好好干活，好好工作，好好吃饭，这就是好日子。嘿，我们今儿这日子多好啊！说的有鱼有肉的，你想吃什么？想吃鲅鱼饺子做，是不是？地道。你到美国去，现在好戴仨口罩出去。回来也担心，也提心吊胆。是，这周边这几个国家，我看一天2、3万呀。好，说日本好，你看看日本一天多少疫情？是。我们群体免疫你大爷球，真不得一个，那总统得几个？是不是？哪能那么拿老百姓命不当命啊？那美国死多少人了？好几百万。说得好，哎呦，珍惜。咱们这儿从疫情开始到现在，咱们国家的疫情防控多到位。好，您慢慢吃，赶紧吃趁热吧。好嘞，哎呦，你看看我们吃的盆瓜瓦净了都啊，香死了。是谁呀？咱们这60后经历过原来的苦日子哈，想起来。那是啊，那买什么都得2斤粮票、1斤粮票的这，哎呦，都得要本儿、凭本儿，物资供应还得排队，买白薯还得1年等上一回，还得要粮票。买了白薯了就没法买粮食了，是不是？对，我记得我小时候啊，我们那个当时在灯儿西口那儿是排队买糖，我妈给我一糖票，我去了。后来有一个女的说了，得小伙子，那小孩我替你排队吧，拿着我票就走了，最后这票丢了。哎呦，这回去好，这你看咱们现在这日子。是不是糖太多了，太美了？现在都糖尿病了。对，好好过日子，好好吃饭，这好好工作就是最好的生活，对不对？珍惜感恩这个国家，感恩党，这咱们有今天好日子，是不是？安全、稳定、高速发展、安居乐业，别老刚过2天好日子就满腹牢骚，哪那么多牢骚啊？是不是？都努力工作，都努力一把，这国家更强。说的太好。你看看昨天咱们这奥运会这开幕式，那高科技什么元宇宙不在了，咱们这儿就是宇宙。对，哎呦，昨天确实很震撼。哎呦，值。那你看这声光电，咱们都想象不到。好家伙，那么大一场地，那声光电做的，没想到，真没想到。真是震撼！咱们能生活在这样一国家里头，多幸福！骄傲，多么骄傲啊！说得好，是不是？说的太对了。这日子这么着过下去，越过越好。你看吧，在党的领导下，在这国家的高速发展下，老百姓的日子一定会越过越好，是不是？说的太好了，好，完美。哎呦，美！看这疫情闹的，咱们这儿，咱有疫情不怕，马上就隔离，是吧？非常安全啊！你看3、5个，哎，今天1例了，一波起来摁下去，一波起来摁下去，这也不是一个人的事儿，这是全民的老百姓都支持国家，齐力配合，那这疫情就下去了，是吧？行嘞，得您赶紧吃吧。好嘞，开搓。